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钓鱼台然频道。我今天介绍一下为什么我开始做视频上传，理由大致分为两个。第一个是我真的喜欢钓鱼，所以我想跟你们分享我的爱好的快乐。我特别喜欢钓带鱼、鱿鱼和章鱼。我最近开始认真的钓鱼。 所以我是钓鱼的初学者，我比其他的钓鱼人还差的很多，也想跟你们一起提高我钓鱼的能力。第二个是通过做视频说中文、做中文字幕，我想提高我自己的中文的能力。其实我到今年一月底，我在中国深圳留学了，我在那里学习半年了。 那个留学还没结束，所以我打算就因为再去深圳留学。我已经在日本待在三个月了，所以我的中文真的越来越退步了。虽然我好不容易去中国留学，但是我的中文水平越来越就这样退步是真的遗憾的。所以我决定自己这样做说中文的机会。 然后想知道更多的中文的单词，特别是关于钓鱼的。只学习语言的话，我的话我的经验上不能继续学习语言的，所以我很喜欢跟朋友们聊天，自然的学会中文。做这个频道的理由也跟这个逻辑一样，用我非常喜欢的钓鱼的话，我可以自然的学习。对我来说，做视频完全不让我。 感觉勉强。上一次也是上一次我去钓鱼，然后回家，然后看我自己拍的视频，那时候也我真的真的开心了。边看视频一边做中文字幕的时候也，我不由得忘记时间了。我还没有说中文的机会很多，所以我的口语也不完全自然的。这个是我自己觉得多。 现在也一边查询这个单词用中文怎么说，一边嗯、呃、做事。如果我说的中文奇怪的话，不要客气，请告诉我。我平时不太用 Instagram、Twitter 等等的社会服务，所以我想通过。 这个频道想让你们知道我钓鱼的样子。频道的最大的题目是钓鱼，但是除了钓鱼以外，也是我想跟你们分享一下去，去比如说我的中国留学的样子啊，在国内国外的旅游的样子啊，冒险呀、探险呀等等。在我的老家，我有几个一起去探险的朋友们，所以我也想跟你们分享那个探险队的。 活动的样子，反正如果你们找到我的频道，然后看我的视频的话，我很开心啊！我想努力，为了让你们对日本的钓鱼变有感兴趣，然后我想跟你们一起提高我说的中文的能力。谢谢你们找到了我的频道，请多多关照。如果你们觉得我的频道很好看的话，大家拜托订阅我的频道。 觉得不好看，还差得远呢，也可以哦。那我差不多走吧，拜拜，再见。这个也是在中国留学的时候，在淘宝上我自己买的。那个为了钓，为了钓，为了钓鱿鱼，为了为了钓鱿鱼的绿牙。